道性骚风暴现在一路烧进了总统府，那么总统府某资政呢现在遭踢爆对女党工多次的摸腿啦性骚扰，但是总统府表示没有权限来调查，这样一个说法炸锅了，大家狂问总统府资政不就是蔡总统亲自聘用的吗？现在民进党面对性骚扰党中央吃案一桩接着一桩，就连总统府资政涉案都说没权限来调查，也遭到各界炮轰，难道是在保护加害者吗？性骚风暴一把火烧进总统府，总统府某资政遭踢爆对小英智友会的女党工多次摸腿还谈陪睡，但总统府却说没有权限调查，已经请小英智友会谨慎处理，网友大炸锅啊！总统府资政不就是你蔡英文亲自聘请来的人，什么叫没权限？总统府说没有调查权是世界级的笑话，你看一看总统府的组织法，他有正风室，正风正风端正风器啊，这个就可以管了，当然可以调查。不止总统府惊爆性骚，更传出民进党某派系大佬对女党工文手涉嫌性骚扰。如果是大佬，你敢查吗？赖清德他现在弄了一个排黑条款，国民党的版本要把性侵放进去，民进党是坚持不愿意。他们是不是真的知道他们其实内部这种事情非常的多？性骚连环爆，就算性骚难防，但为什么要吃案霸凌被害者当共犯？民进党妇女部问被害人为何不跳车，青年部要女方体谅雄性动物会踹门，这些霸凌吃案的主管全是你蔡英文找来的，总统府资政也是你聘的。网友怒轰出了事，小英爱将忙吃案霸凌被害人，爱将范云怎么还有脸说要把被害人接住？蔡英文当然有责任，当时是党主席，那如果他没有责任的话，我真不知道谁有责任了。我很难想象，请问范云讲的把他们好好接住是怎么接住呢？是从总统府那边踢下来你把他接住？如果连总统府都不负责了，范云你凭什么觉得你可以负责？就连亲绿摄影人士王丹都爆出多起性骚扰，更被踢爆在扁政府时期拿了20万美金超过600万台币的公帑资助，就连国民党年初提案要检讨公家单位性骚扰申诉机制也被民进党给挡掉，各党性骚扰丑闻让人讶异，但民进党从总统到干部纵容二郎对受害者霸凌吃案更让人瞠目结舌。记者张正明、王志恩台北采访报道。好，您看到现在呢，在这个2022的九选牵动2024的大选之后，那么蓝绿白都想要夺得总统宝座。那么根据现在《美岛电报》在上个月公开最新的民调，好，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赖清德35.8%，柯文哲25.8%，那么侯友宜18.3%。那您可以看到，在赖清德的部分呢，依旧还是比较领先的。那么第二位是柯文哲，再来就是侯友宜。现在吴家董事长表示说，赖清德的民调支持度虽然目前他35.8%，但事实上呢，他是从41掉下来的，表示什么呢？天花板在下降，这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那么同时表示侯友宜回升已经来到20%了。那么民调专家戴立安说，支持度20%大约是就是泛蓝民众的比例，表示说这个政党没有办法扩充太多，侯友宜过去的人设能够加分的部分不见了，所以简单来说，他认为侯友宜现在面临了内忧外患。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因为整体呢，在这个性骚的部分不止在民进党，现在国民党也被爆出。那么现在2024主战场是民主专制、战争和平、联合政府、团结台湾吗？这位呢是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游盈龙。那么呢，他现在在脸书上发文说，台湾的社会很特别了，对民进党的期望跟要求是比较高的。同样，黑金、学伦、性骚认为对民进党是比较不能够谅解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在道德性议题会主导2024总统大选吗？他说，如果多数民众形成民进党硬凹的印象，不无可能就会是在好先前2029合一林智坚案的历史重演，所以认为肯定会拖累赖清德。那么再来看到盖洛普市调的首席顾问丁廷元认为说，如果呢性骚事件赖清德不好好处理，那么绝对会被攻击，而且很惨，之外民调还会持续的在下滑。再来看到纪文琪纪大使就认为了，性骚重创了民进党，那么国民党在卢秀燕等政治的明星团结之下，认为民进党也并非是坚不可摧，所以在这个民调的部分，现在可以看到赖清德也已经持续的在往下掉。那么时事评论员董志森董哥也用蟑螂来比喻，他说如果你在家里头发现一只蟑螂，表示什么呢？家里头大概100只，但现在抓到一只呢，很多人就会愿意出来讲，就表示说什么在民进党这里头性骚扰就是他们的 DNA。 以前民进党个立委啊，他叫我印象中叫黄淑芬啊，那他讲啊，他都有一个大佬，一届有个大佬，那个跟我那个
哦，相处的时候抓着我的手，在我手掌心里边抠抠抠，那这是在干嘛？当然他有暗示嘛，对不对？黄淑英啦，哦，黄淑英他说，那你怎么可以这样呢？后来民党有没有去查？没有啊。那民党为什么现在说我们这个要查那个要查？因为要替选情降温嘛。哦，你现在如果要去做民进党的好感度或什么，一定大家吐口水。但民党其实不太怕，因为选举还七个月嘛，你这个议题也不可能讨论七个月啊。哦，那他们想说好吧，那我现在就你们哦指责我们，我们就赶快说我们有什么动作，我们要怎么样？那最后不了了之啊。那时候的 Me Too 事件，哦，从欧美这样烧到台湾来，然后很多人也也做了很多说明，然后民进党那时候也讲了，哦，要怎么样要怎么样，到最后没有啊，不了了之啊。所以我们社会上哦对这些人的纵容哦，其实你的纵容是什么？是你投票给民进党，哎，你投票给民进党表示他做的事情是对的，所以你投给蔡英文哦，2020年他寻求连任，你投给他就表示你必须吃莱猪，天经地义嘛。你投给他表示你要容忍民进党的性骚嘛，好，这些事情你都跑不掉啊，就变成是这样，你投给他你就是同意了，那个早教不要永存嘛，这个一张票就代表这个他认为说民众支持我啊，我那对不对？那民众支持我，我当然就这样做啊，只要不影响选票，民进党其实不太在乎的。好，民进党呢，我们可以看到最近遭受到性骚事件连环爆，那么脸书粉专工程师看政治带大家来看一看，他认为说呢，一个人被性骚扰，但事实上呢是有8位以上的这个受害者是接连被性骚扰，而且压着不能说，他认为这是结构性的问题。那么连环爆根本的原因就是蔡英文的放纵。好，首先来看到认为呢，像是过去陈菊当高雄市长发生了风灾啦，哦，那么当时曾文生为了户主甚至伪造文书定验好之后发生了气爆，判决出来责任哦都在市府，陈菊呢照理来讲应该扛责的，结果却是什么呢？在蔡英文的统治之下，不但没降级，日子越过越好，陈菊接任他反对一辈子的监察院长。好，我们可以看到曾文生呢高升经济部长、政务次长之后，还成为台积董事长，而且一直到今天。那么同时还有再来看到几个案例，包含了除了这两位呢，陈菊跟这个曾文生之外，再来看到好丁一鸣，大家记得吗？因为造谣含来气的牛肉面下台回锅当行政院的顾问，而且呢月领高薪11万，还有私烟案的高层人员，表面上气过，但事实上呢，哎，后续如果你继续看的话，事实上是升迁的，像是英国的公使啦、少将啦、国防大学副校长等等等，只有基层扛罪。所以告诉我们什么呢？党是极度包庇自己人，不管怎么背信啦、伤天害理都无所谓。好，只要呢你忠心的话，党绝对是不会亏待你了。那我们持续看到现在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如果民众有道德感，我们要想办法来阻止灾难发生。好，但是可以看到 NCC 沦为打手，那么泛绿的媒体占了超过80%以上，所以当然现在这样的思想高度是被控制的。那么持续再来看到在这个部分，好，不管你怎么样做，只要你忠心，绝对不会被亏待。你可以看到蔡英文为首所有的投票部队靠山，党就成了国家级的共犯集团。那么再看看这些案例就能够理解了。好，就像什么呢？韩国的宗教诈骗一样，教主、主要护法、教友通通都有责任，所以现在他也表示不支持赖清德当总统，但是乐见做出改革，能够来刹停失智列车，为台湾道歉，反核转弯不容易，但是还不够，也希望赖清德趁这个机会能够摆脱蔡英文，把相关阴气人马一个一个从权力中心来剔除，包含了林非凡在内。同时他也向大家喊话，只要管好自己，不要乱投票，就算是帮忙了。好，在这个持续大家当然关注会不会影响到2024。那么关于2024，看到这最新消息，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访日行程今天第二天了，他来到参议院会馆跟自民党13位的议员进行了闭门会议。那么当中的党团干事长施根宏被视为是安倍晋三的亲信，在今天现场最新状况交给记者蔡平宏。
是的，主播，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在今天是来到了参议院的会馆，和自民党的13名议员来进行闭门会议。虽然呢，我们无法得知说闭门会议的内容到底是什么，不过我们可以来观察自民党议员出席的名单，因为除了中田宏以外，全部都是安倍派的议员。其中党干事长世耕弘成过去深受安倍晋三的重用，在安倍2006年首度执政时担任首相辅佐官，2012年又先后担任内阁官房副长官、经济产业大臣以及内阁府特命担当大臣等要职，被视为是最亲近安倍的人士之一。另外，世耕弘成也曾在2022年率团访问台湾。至于呢，山田宏呢，则具有防相的背景，曾经是防卫大臣的政务官，类似于政务副部长。这也是呢，这一次柯文哲拜会政要的行程当中非常重要的一环。以上最新主播。好，民众党主席柯文哲4号启程访日，那么今天来到早稻田大学演讲，在问答时候有大陆学生也关注到两岸相关的议题，并且来发问柯文哲是否认为中华民国包含了大陆。好，柯文哲怎么回应的吗？我们带来看。我想问您，现阶段您的两岸政策还包括两岸一家亲吗？另外还有一个问题，您作为中华民国总统的参选人，您是否认为中华民国包括大陆地区和台湾地区？两边你知道最重要的是台湾跟大陆，你知道，基本上我们是同文同种，有相同的历史语言、宗教文化。今天只是因为政治制度跟生活方式的不同，所以并没有理由说完全不来往。这第一点，你是大陆来的，你只会问我中华民国有没有包括大陆地区？因为我认为包括。你确定你回得去中国吗？应该可以。I hope so。好，民进党性骚案件连环报，立委罗美玲提到党主席赖清德非常的心烦。那么国民党立委赖世葆、谢依凤认为赖清德是心不甘情不愿的概括承受，没有调查进度，处置黑金跟性骚扰容忍，也造成民进党的信赖危机。现在是总统的候选人，民进党总统候选人，所以他当然很焦虑很着急，可是你注意看到他的态度，基本上就是认为他的那种肢体语言会向社会告诉说，这个不是我认定的事情呢。可是问题，你现在代表民进党选总统，你要概括承受。他现在就是心不甘情不愿的概括承受。他道歉完毕以后，请问赖主席做了什么事？什么事也没做啊，什么事也没做。调查有调查吗？调查的进度是不是要向社会来公布？到目前已经报了几十例了，到目前没有一例有调查的结果啊，要拖多久？他就认为说，按照台湾的媒体生态，拖一段时间就过去了，大家有新的议题就不会讨论了。注意看嘛，这个诈骗案也是如此啊，光电案也是如此啊，这88枪击案件也是如此。他们就是相信自己的媒体操作能力，是随着他们基层的幕僚，以及到了民进党内的大佬，甚至总统府执政等等，都有相关的情势发生。那民进党是不是以身为党主席的赖清德副总统，是不是应该出来正式告诉大家，这样子的组织文化要怎么样子改变，才能让大家信赖说你们是一个尊重女权、尊重性别平等的组织？请赖清德主席出来跟大家说清楚，民进党的组织文化是不是就是不尊重女性、不尊重女权？